争议。知名 NFT 交易平台空投排行榜冠军名字英翻中就是马吉大哥，没错，他就是黄立成，近来被网友称作是 NFT 界的萨诺斯。就像电影里的萨诺斯拥有无限宝石，弹指间就能摧毁一切，黄立成光在2月24号晚间就大量抛售137枚的无聊元，获利约8000多以太币，价值约4亿台币。今天只可以聊命的事。黄立成近年活跃于区块链，这回成为抛售 NFT 界的大户，惊动全球玩家。不过黄立成遭到质疑，大量抛售恐导致市场价格崩跌，是否再借此低价买回，大户爽获利，但小玩家该怎么办？有专家指出，大量交易也有可能是为了获取平台积分的额外奖励。他要来回交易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他想要去赚取波乐的空投，但是他抛掉然后低价接回来，对他来说一样是有获利。先前引发割韭菜争议的黄立成，二月初才发布 Twitter， 你最爱的网红会割你韭菜，但我建设的项目可以造就百万富翁。如今没想到又再度引发割韭菜争议。马吉大哥一直在 NFT 界，他算是蛮大户的持有者，但是大家当然都会很注意他的动向，所以也会在第一时间就被大家发现说他到货。NFT 界大者恒大，专家也指出，随着加密货币进到熊市 ，NFT 的交易也降温，有约90%较小型或是默默无闻的 NFT 已经遭到市场淘汰，建议选择指标型的 NFT 操作，才不会血本无归。三立新闻杨超成、李文科台北报道。